郭志辉到南部去跟业者座谈，这是应该的了。经济部长本来就应该跟业者座谈，经济部也管这个工业啊。然后呢，业者就问他嘛，说啊20%太多，是不是降到15%了？郭志辉就问了，说那降，那我们到底要美国投资多少呢？3000亿、3500亿、4000亿美金哦。那要投资美国才能换取降关税，日本、韩国都是这样子啊，对人家都投资啊，越南、泰国都要去投资啊，所以呢，现在可能加的还不够，所以谈不成嘛，可能要加到4000亿美金啊。那另外呢，当然就被骂了，也被骂说你这讲什么哦？郭部长说我这是闭门会议啊，所以你们出去讲了，我们就闭门在里面谈谈就好了。经济部说我只是举例啊，4000亿不表示真的4000亿，是举例而已啦哦。那吴思瑶就说呢，行政部门澄清的不到位，你解释的不够，什么是举例哦？那另外呢，这个联合报的这个评论就是说，他的举例把美国的压力强压在我们产业上，他要问这些产业，他说我们如果去投资4000亿美元，是要政府投资呢，还是你们业者自己去投资？政府投资要编预算哦，一定要经过立法院啊，政府不是去政府的钱怎么来啊？哦，那除非你是外汇买债。只要真的投资是要立法院编的预算哦，所以今天也有朋友算过丁了哦。当然我们现在不知道，因为到现在为止讳莫如深呢，都不知道到底谈成什么样子。我们都知道别国怎么样，就是我们不知道哦。好，那如果说4000亿美金哦，那我们去年整年外销到美国是1100亿美金。如果说我多5%关税，是多55亿美金。4000亿除以55亿，70几年，可嘛？就我不要投资4000亿，你交5%就交5%，20%就20%嘛，那有什么了不起？这要算出来啊，对不对？就算是我们是去年因为赚美国比较多钱，赚了739亿，因为主要是转单了，从大陆转。以前的话，过去很多年都是200-300亿一年嘛，就算一年200亿，200亿我赚你的顺差，4000亿除200亿也是20年。我20年赚的钱都给你去投资了，而且投资还不是我要投资，是你川普指定的投资，而且按他推日本赚的钱90%是美国拿去，那你干嘛？你需要这样子去将就他吗？需要这样去投资他吗？我觉得这个要请会计师精算清楚不同的案子对台湾的利弊得失到怎么样，而不是几个谈判代表这边谈哦，然后就考虑一堆政治因素，包括川普要求不要得罪川普就答应他了，那对台湾影响，因为这些搞政治人是不会想以前的。也不会想以后的，搞政治，你问赖清德会想到过去70年我们累计赚了5800亿美金不能随便花吗？他会想这个，他不会想这个，那是以前的事情。以后他也不管，他只管2年半他们能连任，就是说这个下去后对台湾未来有什么影响，他也不会管，他只管现在。但是人民我们要注意这个问题啊，立法院要注意问题啊，不是说只是眼前到底怎么样讨好你川普，以后怎样，还有没有把我们以前赚的就拿去用？我们看一下。我们是第三个谈的话。所以肯定不是3000亿美金或者3500亿美金，或者那种大情况。细线的规定，你是希望中华民国进入类投资，还是按民间会当筹措？就是这句4000亿被质疑，郭志辉已经承诺美国，但经济部赶紧澄清，目前台美双方仍就232条款以及供应链合作进行磋商，没有任何具体投资承诺，请外界耐心等待谈判进展，避免凭空猜测干扰政策方向。作为比喻。那我想他的澄清，如果今天民进党团的干事长在立法院面对媒体还要持续的来澄清，那就代表行政部门的澄清的效果显然不够到位。自家人话说的也不客气。来宾哦，我觉得这个当然还是回到就是这个说法了哈，他其实就在讲说，因为大家很关心就是20%的这件事情，到底是不是有其他的附带条件？那其实关税这个谈判的事件套，从汇率、关税、投资还有采购4个项目来看，现在看起来汇率是暂时不动的。好，那现在大家关心的关税现在已经定在20%了，虽然说还是继续谈，可是其实很明显的就是像我们一直很喜欢拿台湾跟这个日本跟韩国比，他们的投资大概都已经到一个明确。那我要讲这个投资，其实有一个很大弹书是川普他指定要投资什么东西。所以我觉得这一件事情对我们台湾来讲，的确是很难去承受。另外就是说，其他国家它处理的方式不太一样。譬如说，你投资是用主权基金投资，还是用民间？譬如说，我们直接找台积电，很多人就直接锁定说，是不是又要台积电去买这个单？好，所以在这件事情上，我想这个都不是政府单方面可以决定的情况之下，在整个座谈会中，让大家去衡量这个利益得失。就像刚刚赵大哥讲的，到底我要去接受
这个关税的部分，还是我要再拿出这一笔钱来做这个对价，我去减少那5%、10%，是不是真的有意义？好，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啊，不是我们现在就像现在这个，我想我们现在的这个经济部长还能够把他的说法能够渗透到什么程度，接受到什么程度，我觉得这个大家还要持续再看一下。郑宇，我觉得首先呢，我跟大家回顾一下，回顾到今年的4月11号的时候，当时赖清德总统去跟台中的机具业者说，我们是台湾已经做好了准备了，我们已经列入美国谈判的第一优先顺序。各位，现在几月了？8月7号的暂时性的20%的关税就要来了，请问一下，我们要暂时到什么状况？包含到郭智慧他特别讲到说，我们这个4000亿啊是举例，不好意思，整个政府包含到总统，包含到部长，每一个人都说暂时性关税，一个是举例，然后呢，再回想到4月11号，他是多么乐观，告诉我们的所有的传产业者，不用担心，我们已经做好了准备了。那现在不就是摆明了自己打你自己的脸吗？为什么今天赖清德的民调会雪崩式的下降？就是因为关税的疑云，让整个台湾铺上一层灰蒙蒙的乌云，你根本看不清楚现在台湾对于整个国际经贸现在遇到的困境。所以我想跟大家提一下真的要小心的是，接下来8月7号之后，这20%所谓的暂时性关税，我们要维持多久？那我其实特别有记到上次大佬有特别讲到说，之前投资的台积电投资的1650亿美元的这个到底算不算？如果不算的话，今天郭智辉为什么要去跟这一些业者再去提是不是大家能够抛砖引玉一起来投资？各位，我想跟大家提一下我觉得川普是不是摆明就是要掏空我们台湾？你要想想看，台湾人过去3代人40多年来的外汇存底是5800亿美元。如果今天再加上投资，你看看之前台积电1650亿美元，再加上现在他所谓的举例的4000亿美元，加起来不就是把我们台湾直接掏空吗？如果是这样的状态之下，台湾人真的能够撑得住吗？我们还要换多少东西呢？所以我才讲说他叫你去投资4000，我就不要别的在台湾自己投资1000亿美金是多少钱呢？是3兆台币。3兆台币是什么意思呢？3万家公司，一家给他1亿，一家给他1亿就是3兆。当时台积电啊、联电也是从中小企业起来的也是政府的基金甚至国民党的钱下去投资连那个台积电才有今天嘛。很多都是这样要靠着。那我们投资他还是川普指定。他指定不是我想投资，那在这些钱如果我们多一些在台湾投资，让台湾的企业有些企业不要多了，3万家只有3000家、300家出来了，对台湾将来都是蛮重要的。大陆也是大陆投资很多，最后它有3样东西出来了，它现在叫做新3样：太阳能，然后这个电动车、电池，它起来了。它其实投资很多，有些都失败了嘛，但这3项政策性投资是成功的。那我们台湾以前有台积电有半导体，那以后是什么呢 ？AI， 你 AI 投资多少钱呢？你 AI 投资那么点钱 ，AI 怎么能够成呢？都是问题啊，老沈。我觉得郭智辉昨天这个动作开始是不容易判断，我也被误导了。我本来是很觉得不错，经济部长终于动了他选韩国，因为韩国派去那个美国谈判的。他随身还带了很多民间的大企业大咖，比如说他跟造船业是的，川普看起来最合意的，那他身边就有造船业的大咖，马上我答应了就是，所以我说郭智辉终于跟民间有来往有沟通，可以合作，政府跟民间一起跟老美谈，手上的资源也比较多。后来我想不对，时间太慢了，因为我们大概剩下1-2个礼拜。现在才开始跟他们谈，怎么会对呢？第二点，地点不对，怎么去高雄呢？你真的要大咖一起去，你应该在台北或者起码也要在新竹啊。第三点，我看那个相片相片更不对了。你看大家做的哩零落落，还有呢，我看那个参加的人不什么大咖，我看那个头发就晓得不是大咖了，因为每一个人这个发相头发都长得密密麻麻，而且都黑的。但是年轻是吧？你是怎样？就是不是大咖啦？大咖怎么会头发那么漂亮？你达到了大咖的地步不是没有头发就是白头发然后呢？黄安头发太多了，我就觉得说OK，这好像没有那么乐观，好像不是那么一回事。后来同样今天另外一个消息就是说赖清德还蛮英明的，他说不久以前他就已经找大咖一个一个去官邸。谈说我们一起去，我们就整团去就 impress 让美国人印象好。
你看被 AIT 把它打掉了，这一点才是重点哦。为什么美国不反对其他的国家以政府的这个身份去跟民间合作，出去推销他们的 case？ 为什么台湾的政府要跟民间合作要去的话，AIT 马上说不要？这么敏感吗？我觉得这有可能一个怕老共。还有第二点呢，就是说他吃台积电啊，吃我们台湾民间的这些企业，看到肥肉在哪里啊？川普已经把他看死了，就说我不要你政府出手，这个我自己来砍的好，我自己来炸的好啊！这油得对我拢知啊，我敢准噶好你无满地油，我何必你政府多出手呢？川普喜欢一个个人谈啦，因为他觉得我很强势，他讨厌打群架。用平。其实郭智辉这件事情我觉得会造成台湾现在企业界对这个关税未来前景更加的悲情感啊。因为呢，郭智辉他并不是一个路人甲，他是我们的经济部长，可是他的表现呢，我觉得比我们现在在这边不了解内情的很多的名嘴啊，还感觉讲话更随便。他那段话，他说：“哎呀，你说我们台湾啊是要3000亿还是3500亿？呀，不是4000亿。”然后马上才说：“我只是举例而言。”你举例是后来经济部说明。我的意思是说，第一个，你这种事情怎么能够随便这样子喊价？那尤其你第一时间你经济部长出口呢，人家当然会信以为真。那4000亿美金，这是多么震撼的消息！因为我们是拿20%，然后4000亿美金投资，那韩国才投资3500亿，日本5500，而且他还可以用有些贷款啊，用有些东西来折，然后他还15%，对不对？这件事情注定捅大马蜂窝嘛，所以之后才要圆说啊，我只是举例什么的，那你就会觉得说，那这个部长在干嘛？你这个部长你是沟通，还是提油救火，还是让大家更深的绝望跟更深的悲观呢？现在连民进党的那个党团吴思瑶都出来骂说，你的行政部门怎么澄清不够力？你有一个这种莫名其妙250的部长，你要怎样澄清？那我真的觉得说，在现在这个时刻，早就大家726之后，你如果说内阁不是大幅改组，你至少因为因应关税，你把经济部长动一动，对不对？财经的几个人动一动，不动你就让他继续惹事，继续放火，那继续看台湾这个未来要乱到什么程度？因为我开始就跟老沈一样，我觉得他这个消息他不是乱讲的。对啊，为什么？我告诉你当然他说我没有参与谈判，这就不应该，经济部长应该要参加的。好，以前下半场什么都参加。但是不要忘了，蔡英文的时候在行政院成立一个经济谈判办公室，经济部次长是成员，经济部次长是他那个谈判办公室的成员呢。所以后来我想说，也许他自己没有参加，但是他的次长总会跟他报告一下嘛，说情况怎样嘛，不可能都完全不知道。所以当时我听他讲3000亿、3500亿、4000亿的时候，我不认为他是乱讲的。我真的不认为他是乱讲。我同意啊，我觉得他自己加码，你知道吗？他露馅了，那他为什么要有这一招呢？为什么要跟他们见面，而且把这个口风都漏了呢？我觉得去压力，先把这个将来可能的压力先宣泄一下，有可能啊。到时候再看嘛，因为这东西你能够丑媳妇也要见公婆，你再拖，你要拖到823以后，好不好？你还要拖多久呢？休息再回来。卖了，这100小时。好，那么美国因为商务部长说，因为台湾是说20%是暂定，没关系，暂定。那我也讲嘛，那暂定多久嘛？暂定2个礼拜，暂2个月，暂1年，暂到823，到底暂多久？但是美国商务部长立刻说已经定了，因为到今天那个税率也不是随便定的，都已经经过考虑过来考虑才定了嘛，那行政院说还有空间，是有空间的，连美国、南韩都有空间，都说南韩就说我们还要继续谈，是川普也讲啊，你们再来啊，你们把好的条件给我，都有空间呢，空间是有啊，问题是你要给他什么啦，那另外我们讲实话，这件事情没有什么党派，我们也希望到美国关税越低越好，我们也希望保护台湾的农业，保护台湾的这个基因改造食品，最好不要进校园。
我们也希望，这就是不是哪一个党派的，是全台湾每一个人的问题嘛，哦，大家都希望能够谈得好嘛，哈。那但现在8月7号就要生效了，今天几号？8月5号，今天这2天后啊，所以可能你说这之前要达协议不容易，但他就讲达不成一些就20%嘛，然后再谈嘛，再慢慢谈嘛，哦。那么另外呢？我们被认为说过程不公开了，这人家都知道，我们都知道日本什么条件，南韩什么条件，泰国、越南、印度，通通知道，就我们不知道。那我们有个谈判代表啊，这个副总谈判代表叫严慧欣，他说什么呢？他说哈，因为我们跟 AIT 签署保密协议，谁跟 AIT 签署协议？是我们驻美代表处，这2个都是非政府机构，都是体制外的，哦，都是白手套。哦，那就奇怪了。那日本跟美国谈判有没有签保密协定呢？南韩跟美国谈判签保密协定，谁去签呢？是日本驻美国大使签的吗？南韩驻美国大使签的吗？你们2个字签了一个东西，他就告诉我们真的不能讲，是可以这样子吗？这2个机构是什么机构啊？代表什么啊？对谁都不讲，对立法院也不讲，通通不讲，这不是很奇怪吗？哦，那另外呢，说镜周刊今天说了，台湾想要从20%降到15%，跟南韩、日本一样。川普说给2个条件，第一个呢，台积电入股 Intel 49%，要不然就是投资4000亿，哦，还是说既要投资49%，也要再投资4000亿，哦，是2个都要，还是只要1个啊？那另外呢，《纽约时报》说，因为谈判现在有问题，所以呢，台湾跟美国关系非常紧张，哦，因为呢，台积电投资不如日韩嘛，南韩3500亿美金啊。日本5500亿美金啊，欧盟6000亿美金啊，你搞了半天台积电是1650亿，而且650亿是当时拜登政府就同意人家了，川普只同意1000呢，所以呢，台湾的晶片可能沦成川普关系的新目标，关税的新目标。川普想说，好，你好，在那边肥羊在那边，我不会把鹅毛多拔一点，所以川普说拿钱来，不然就高关税。所以呢，川普以前有一本书叫《The Art of the Deal》，交易的艺术啊。说呢，他就用这个书里面讲他那些招对付他的贸易伙伴，那本书真的写得不错，我很年轻时就看过哈。那另外呢，说我们驻美代表说，每个月花6万美元聘了一个公关公司，从5月开始，这个公关公司说比较亲近这个川普，但是以前呢说过去都太亲近拜登。台湾就是说有很多时候你要看远一点，你不要那么短视近利，就哇拜登执政，而且我认为拜登会继续连任，哦，就一直亲近拜登，所以呢，川普就很不爽，哦，然后呢，现在呢又去这个搞了一个跟川普亲近的这个公关公司，但是川普亲近人说那个公关公司跟我们都处不好了，你搞他是搞错了哦，而且说呢，从赖清德没有打贺电给川普，萧美琴对共和党冷淡，我就赖清德打人家也不会接了。萧美琴呢，对共和党冷淡，一直想这个讨好这个拜登的民主党。我们看一下。知情人士透露，台湾如果想争取和日韩同样15%的对等关税，川普开出了2个条件，一个是台积电入股英特尔49%，另一个是要再投资4000亿美元。但这对台积电董事长魏哲嘉来说都非常为难。那如果说他真的要求台积电要入股英特尔的话，这个比较不合理，是等于说你把技术转给你一个潜在的对手。现在其实美国还是需要台湾卖给他的高阶晶片嘛。那看能不能跟他争取，就是说让台湾豁免。虽然台积电已经承诺扩大在美投资，但外媒分析和邻近国家相比仍相形见绌，因此台湾最主要出口项目半导体也可能成为下一波的制裁对象。行政院证实，双方目前仍就晶片关税问题持续协商，但也传出8月7号生效前来不及达成协议，20%税率似乎就要上路。希望能够做一个汇率的避险基金，来协助业者、民间企业、工业很担心的就缺电的问题。外传台美关税谈判遇到瓶颈，恐怕不容乐观。好吧，另外呢，这也是《今周刊》报道了哈，说刚刚老盛讲赖清德请了大咖到官邸，说到美国去投资，说 AIT 说呢不需要你政府去哦，这个总统府说乱讲，不是这样子 ，AIT 也说错误报道哦，没有这个事情哦。那另外呢，民调哈说呢赖清德到底该怎样哈？那这个是民调发表会，这个8月的时政议题，说40%
他的满意度40%都不到。哦，大概各媒体这超过一半是不满意嘛，超过一半不满意就是5成以上了，那剩不就剩下就是4成，56.6%认为他应该辞掉党主席，专心国政，哦，应该专心国政哦，好好的就处理国政。你光一个国政都已经国事如麻，那边有老共，哦，那边有关税，这边有水灾哦，里面搞得这一惊一塌糊，这边还要罢免哦。你还要去搞什么这个当党主席呢？啊，就不要算了，辞掉，就他只叫那个这个党主席党秘书长辞掉，李佑昌辞掉就算了哦，派一个这个代理的哈。所以到底怎么样啊？这个会怎样呢？来，志强。其实啊，现在我们的整个的不管是关税谈判、外交处境哈，真的是非常艰难，一叶可以知秋了哈。我先讲一件事情，就会看到，我觉得赖清德现在的状况，坦白讲，我觉得台湾真的是要很警觉了哈。因为我们过去历任的总统哈当选之后哈，陈水扁是3月就会过境美国本土，3个月内过境美国本土，马英九也是3个月，那蔡英文更快，1个月就过境美国本土哈。现在已经过去1年2个月，赖清德到现在为止是没有办法过境美国本土的，好不容易传出来他要去纽约去了，对不对？这个消息释放，我们在总府待过，暐瀚也知道，那就暖消息嘛，就说其实是已经确定了。才会让这消息出去暖嘛，那么你不要让总府直接宣布出来，到时候大家开始建设过来嘛。所以坦白讲，那就是已经要做的事情，竟然被取消掉。所以这件事其实透露一个最根本的讯息，就是我觉得川普啊，要么是不喜欢现在这个总统赖清德，要么是瞧不起这个赖清德。这2件事对台湾都很严重。那你就可以带回来去看到说，今天我们整个有关于关税谈判现在多么艰难的处境啊！我觉得刚刚大佬讲了一个重点啦，你光看台积电这件事情，台积电从头到尾我们的政府就是路人甲啊，川普是直接跟台积电谈的啊，你要台积电要投资过去，没有经过政府到最后也不，因为政府也不敢反对嘛，那川普会觉得说，我今天不需要跟你谈台积电啊。所以这个不算让步，因为这个是我谈的。那其他的部分，你看到包括国防预算的增加啊，我们汇率的提升，然后呢，也包括说今天要去阿拉斯加投资长期的天然气。我们政府现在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在于说，跟其他国家谈判方式不同的就是，我们还没上谈判桌，我们就先开始一直把肉骨头丢出去，把我们手上筹码打出去。你打完之后，那你刚好遇到川普这个个性，他就这样，他个性就是哦，原来你肥滋滋哦，那可见你还有更多东西可以要嘛。所以因此，你把你的牌打完之后，你赤手空拳站到上面谈判桌的时候，你就发现说，哇天哪，就谈不下来，他不理你啊，所以才在出现说今天还要加码4000亿这件事嘛。加码4000亿这个事情，你又发现郭志辉。他话也讲一半，他讲到最后还要收回去，这又反映到今天啊。我跟各位讲，今天我们昨天在那个政党协商，在讲那个左宗泰来报告关税嘛，报告关税的事情，民进党就一直用说这叫暂时性关税哈，来阻挡他的报告。可是我要跟各位讲，这世界上没有暂时性关税这个事情啊。8月7号关税生效之后，就产业冲击直接来。你院长就要报告产业冲击嘛，我先不讲你要报告今天谈判的内容哈，你起码有义务要报告产业冲击啊，怎么因应产业冲击啊，这个总要报告吧。但是他们就拿一个暂时性关税，没有暂时性这个事情啊，谈判就这样，新的谈判生效，只有旧的谈判覆盖它，所以你谈判本来就是一直在持续的，但它不叫暂时性，确定的东西就是确定的。我补充一下哈，昨天郭志辉最大的弱点就是说，他好像已经没有压力，外来的逼迫，已经自动的说3500我可以往上加嘛，这很奇怪哦。他已经在给他们讲，政府好像有这个准备。那我就回到台积电，我觉得我们代表团队也好，政府也好，你买页岩油就是油，买天然气阿拉斯加的 pipeline 就是气，几十年下去也是气。不会变成什么？你要去强调，我们1600亿的台积电投资啊，不但要算，而且你要讲，我们投资的台积电跟人家投资的造船业，你韩国投资造船业几年以后还是造船啊？造船会进步到什么呢？你要想，我们台积电是会进阶的，所以几奈米变几奈米哦，那所以呢，它会成长，它会进步，
这个不是1600亿而已。我觉得这一点要强调，不是吗？叶律师，我想附和一下那个志强的说法哈，就是其实民进党从美牛、美猪，其实不断的在丢出我们的筹码。然后台积电说要去投资的时候，其实我国的企业，因为台积电是我国企业，你技术要移转的时候，在对外投资，你还是要经过投审会同意的。民进党也没有出来，也不敢讲说这个我还要审。所以当你把筹码已经丢光以后，上谈判桌，其实我在美国当过律师，美国人让你已经答应了，那是答应的，那我还要，那是不算新的筹码，那都不算，那都是旧的东西。所以这很惨嘛，就是民进党从上次蔡英文执政到现在，就是不断的丢。那我其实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之前马总统在签两岸服贸协议的时候，当时民进党讲得很大声啊，说你所有的对外谈判通通都要公开啊，没有什么机密啊，谈判机密和黑箱作业是两回事啊，谈判机密不代表事前可以完全拒绝国会与产业参与啊，用谈判必须机密的说法来正当化黑箱作业的说法，充分证明主政者漠视民主诚信以及对贸易谈判的无知。这句话要送回去给民进党啊！你不是说南韩他现在就农业就受到保护嘛？一定农民抗议嘛？对，那你台湾你也可以要一些工具业者啦、农民啊，他可能反对啊等等，政府也可以讲说，我是愿意的，那个农民啊等等，美国也不能不重视民意啊，对不对？至少谈判帮你一点嘛，通通没有，通通你自己去谈，就那几个人谈，好像整个台湾就那几个人就决定了。哦，那些产业现在都不知道怎么回事，接下来再回来。